欢迎准时收看稳操胜券哈。那今天的验证的话，我相信只要你之前你有看过老师网络节目的，甚至说你在所谓下午3点你有收听到我们正声广播电台的哈，那你每一天跟老师验证，但是老师要先讲一句话，验证的同时啊，你只能在旁边看啊，你是没有办法赚到钱的。那今天的所谓加权指数啊，再创一个波段的新高，我相信这个时候很多人他会跟你讲说，你看吧，我就知道是大多头嘛。其实真的行情研判不是这样子。我记得在元月初的时候，老师跟各位讲过哈，元月份的行情它是属于先蹲后跳。好，我们来验证一下，是不是先蹲？好，也就是说连续4天的黑 K 棒，好，它叫做先蹲，先蹲后跳。到今天的话，用跳空的模式，好，来到所谓的波段的新高。可是这个时候的话，如果说你在底部有布局啊，今天是要让你卖股票的，而不是要让你去买股票的。啊，这个操作的逻辑啊，操作的脉动啊，好，你要先把它分清楚。也就是说，操作的时候是在底部去买，哦，不是说在高档区的时候，哦，叫你去做出买进的动作。当然在高档区啊，你要去买的股票是在目前为止你的股价要在低阶的位置。所以说早上我们对于会员的部分，我们有做了一个动作，也就是说手中我们有2档股票，它是属于创新高的，我们做出了卖出的动作。另外一档股票触控的，好，我们今天早上也开始做出了获利了结的动作。也就是说，今天我们一共卖出了3档股票，好，我相信这个钱已经放在会员的口袋了。那目前为止的话，那今天我们也有买进，好，1档所谓的网通概念股，啊，它是属于集团股的。另外一档股票它是属于观光类的，哈，我相信目前为止这2档股票都在涨，啊，如果说你是老师的会员，我想你都很清楚哈。那我们来介绍第一档股票哈，那第一档股票6176的瑞仪啊，今天的股价很清楚的哈，你可以去看到啊，目前为止啊，又来到一个涨停板啊。这张股票老师之前有带会员去做过，如果说啊，你们买股票的逻辑啊是买在底部的，我相信啊，瑞仪6176瑞仪啊，近期股价创新高，每一个人啊都可以赚钱以外。而且你们数钞票的速度啊，不是用一张一张数的，应该是用一捆一捆的数的哈。这个叫做什么？均线理论里面叫做均线黄金交叉。不管你是用5日线、10日线，还是你用严老师的6日、13日线的话，你自己去做出一个黄金交叉的位置，找到这种股票，一个波段上去，你就能够做到一个什么反败为胜，很清楚的哈。你看到今天的瑞仪哦，哎，你要注意到。这个股价目前为止虽然已经创波段新高，但是股价只有来到134元哈。那短线上面的话，它的涨幅一个满足点到的时候，如果说它拉回修正，这个时候的话，你就要用主力控盘心法去看待这张股票。如果说后面还会再大涨的话，那你应该去寻找一个拉回的买点啊。老师在这边先跟各位预告哦，不要等股价6176瑞仪再往上涨的时候啊。那你们做出了追加的动作，很多赚大钱的一些投资朋友们都喜欢在底部布局啊，这个操作习性啊，麻烦要稍微修正一下哈。当然，你们长期啊收看严老师节目的哈，那这一档股票你们应该都不陌生嘛，4916的世新科啊，4916的世新科，昨天有收看老师节目的，有没有涨停板？盘中没有涨停板，盘后跟你讲涨停板。那今天是不是跟你讲要挑战第6根涨停板？今天有没有做到？哦，今天有做到哈。但是老师跟你讲哦，我们操作的逻辑啊，不会变来变去哦。我们一共带会员按照简讯来操作，应该是1、2、3次。那底部有没有布局？啊，我相信简讯拿出来你都很清楚。拉回有没有找买点？啊，一次操作、2次操作，目前为止第3次的操作已经告了一个段落。那我们下次再出手的话，就是第4次的操作。那这档股票老师为什么会一直讲呢？也就是说，它的股价从低档开始，哦，跟你所看到6176的瑞仪啊，完全是一样，哦，也就是你寻找这个标的啊，这个逻辑啊不变。第一个，老师所教你的6日、13日黄金交叉 MACD 啊，它是属于多方的 K D 指标，目前为止底部翻扬，不管你用 K D 来看 RSI 来看，啊。这些指标的话，都是一个重要的一个参考的一个价值，让你来判断啊这个大盘。当然，基本面跟技术面也是非常非常重要哈。那网通概念股的话，我们今天来看到一张股票，我们看一下啊，它叫正稳哈。也就是说啊，网通概念股你要先注意到49
的正文哈，今天是拉到涨停板。那3704的合勤控，这个是属于三大法人目前为止在操作的也就是说网通里面的族群，你要看到所谓正文跟所谓的合勤控，但是还有一档标的，它是属于集团概念股的3062的建汉这档股票你要注意，目前为止它不是在所谓的高档区它是属于一个见高档之后横盘整理。那横盘整理完毕之后的话，你要留意一下3062的建汉它在集团股加持之下，它是有没有机会的那我之前跟各位比较过2档股票，一档叫鸿海，鸿海近期怎么样？近期来看一下鸿海近期怎么样？来创一个波段新高它是做苹果概念股的。可是我另外又举一档股票，它叫做什么？4938的和硕和硕的话，今天股价一样再创波段新高。也就是说，目前为止你用基期来比较，你用基期来比较的话，目前为止和硕我把这个图拉远一点给你看4938。和硕的话，目前为止它是在所谓的底部区它还不是在所谓的高档，所以说这个图拉远以后你就可以看到它是由高档修正完毕，目前为止股价是属于低档区。低档区的股票，我昨天在节目里面有跟各位讲它是属于一个什么？它是属于一个多方表态昨天这个泰丰涨停的话是属于多方表态，所以说这档股票的话，目前为止在低。基期在低的话，既然是同样的话，它可能具有所谓的参考的价值那后面要跟各位今天一样，今天只要打电话进来的老师今天会免费送你一档小型的标股小型的标股，希望你在农历封关以前可以做个短线价差操作，可以让你赚到一个红包的一个行情欢迎你拨电话进来，谢谢。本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